我这边快打完了，小梦还在睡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兰不是发烧了吗？这2天连续给她测了2次抗原，看到没有，都是阴性，基本上可以排除她是阳了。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发冷，还是有点头晕。可不，你看咱妈热的出汗，你还在这儿裹羽绒服呢。今天要不带你去打一针？你不想去，我怕疼。不打针能弄好啊？都2天了。走吧，走，打针去。打手还是打屁股啊？我哪知道，人医生说了算。在家乖乖听奶奶话哈。我愿意去。医院的病毒太多了，你别去了哈。妈妈会哭，我要保护正她。不用，我替你保护就行了。还是我闺女疼我，关键时刻还知道要保护我。哎呀，妈妈不会哭，妈妈不会哭。行了，跟奶奶睡觉去吧，一会儿就回来了。走，带小兰打2针，让她赶紧好起来。刚上班2天，你又请假，你不怕领导说你啊？没事儿，上班哪有你身体健康重要？这2天山东的气温变化还是挺大的，昨天感觉还挺暖和，今天一刮大风啊，又降温了。在广东啊，20多年都体会不到四季分明，在山东1天就能体会到。走吧，怎么样？看人医生跟你说了，着凉了吧？医生打这个针耽误要2胎不？肯定耽误。大家看看，这是今天小兰的药量。你今天算是挺幸运的了，医生不给你打屁股针，是吧？你很希望打屁股针？你打屁股针好得快。朋友们，好消息是兰总明天就能好了，坏消息是近半年都不能要2胎了。看这个人，感觉跟喘不上气来一样。你试试，你来。闭上眼睛，哎，好了，你看被个东西扎了一针。哎呀妈耶！好了。我怎么感觉我手麻了？没事，放那里就行。哎，放那里。好，你安心躺着吧。人医生说了，得打4瓶。人家还说打完这个东西嘴发苦呢。我给你买个糖去。逛了一圈，附近也没有超市，去车里给他拿个薄荷糖吃吧。逛了一圈没卖的，车里有这个糖，一会儿苦了先吃这个啊。你往边躺躺。干嘛呀？你4瓶2个多小时，我躺一会儿，我歇歇。你躺归躺，我有个心跟你说啊，你千万别睡着。我打这个针我也会犯困。肯定不会睡着的，放心。Later， 我第1瓶的药水快打完了，还没打完呢。大家帮我看看有没有这样的老公。哎呀，我这个针快打完了，给你们看，我老公睡着了，还打着呼噜呢。还记得一开始跟我说他不会睡觉的那个人吗？喏，就是这个。我这边快打完了，小梦还在睡呢。起来，药水快没了。看看这个男人哈，打针的时候说不睡的，睡得比我还香。第2瓶续上了。你也知道第2瓶续上了。我错了，我不敢睡了。来吧，躺下睡一会儿吧。我这会儿真的帮你看着啊，我不睡了。我怕我睡着了，针水没了又没了。我不睡了。这个人在这儿睡觉吧，看这个手肉，这个手冰凉，给你暖一暖吧。半小时过了，看这瓶打完了，小兰睡得多香啊！换上第3瓶，这一瓶是一个小一点的，应该流得快一点。怎么醒了？我想上厕所。慢点啊，要举得比我高，知道吧？走。打完这瓶还有多久啊？打完这瓶还有1瓶，你睡会儿吧。哦。第3瓶打完了，现在最后1瓶。第4瓶快打完了，哎，起来吧，别睡了，快打完了。打针喽。疼不？摁住啊。哎呦妈呀！哎，好了，没事了。打完针了，干啥撅着个嘴？你说我打针的时候你睡什么觉呢？哈，差点那个第1瓶药水都没看。行，走吧，回家吧。到家了。怎么了？打了10个吊瓶。哎呦，怎么回事？感冒发烧，那天冻发了就是。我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我叫你穿棉袄句都不穿。哎呦，没事，烂胡子的，看劲儿就行。看见了吗？欣欣，你在干嘛呀？我要给妈妈换的新的创可贴。行，大家记住啊，一定不要学这个人啊。老话说得好，春捂秋亮，春天的时候啊，还是应该多穿点衣服的。现在感觉怎么样了？好多了，充满活力。要不给你买杯奶茶吧，是吧？明天再去打一针。大家别要跟我妈妈学哟，拜拜。